大家好，我是怡媛，今天我们来提一下2605这个王国。那么在之前2605他们有宣称说要超越960的存在，要变成960 2.0， 这个就是我之前所说的，其实真的有很多王国是效仿960的方式去建立王国的。但是对我而言，自从1254解散之后，过去2605他们出来的成绩其实都不算特别好。在2605成立之后，其实他们是有打进奥西里斯联赛4强的，但是那一场比赛对2605的支持粉丝来说是很糟糕的一场比赛。在开场的时候，方尖塔就已经被敌方抢下了，少了方尖塔就等于 TP 的位置变少了，没有办法派更多的玩家过来中路支援，就变成中路他们掉了灵柩。其实中间他们是有试图去抢回方尖塔，但是最后还是抢不回来。但是让我觉得最失望的就是开场10到20分钟左右，他们就已经选择放弃了，唯一占领的方尖塔也只剩下3个城市而已。最终成绩 8.6 万对上6000，虽然我觉得他们就算是继续打下去也是输的，但是运动加精神很重要，尽管是浪费时间，但是打到最后至少是对对方的尊重。不过当时候他们其实也是正在打 KVK 啦，虽然不是开门的那个时间，也就是说战斗不是特别激烈的时刻，所以严格来说他们当时候的表现不应该变成这样才对。那时候他们的 KVK 虽然是胜利了，不过我觉得有很大的问题，就是那时候的 KVK 不管846还是1175，只要拿到2605都算是赢了 KVK。而且这个地图只有2个选择而已，要就是1175拿2605，不然就是1846拿2605。在中间的2个阵营肯定是跟着先锋王国跑的，他们跑不掉地图分布的问题。2605肯定是可以打得过1254的，因为1254能打的都过去2605，就是说在右手边他们是可以直接碾压1254的，完全不是问题。这一场 KVK 就是他们重组王国之后第一场 KVK， 接着就是今天要讲的重点了。他们是选择了1打3个阵营，但是当我看到这个地图的时候，我还以为2605是先锋王国，结果他们并不是先锋王国，我都不懂莉莉丝是怎样计算的。因为以他们当时候匹配的数据来看呢，其实2605他们是在前30名的战力排行榜上面的，然而当时候匹配出来的结果，唯一是先锋王国的就是1002而已。当时候我相信有大多数的玩家跟我的想法是一样的，不是一般来说先锋王国会被分到一个阵营里面去吗？没有跟其他的王国搭配，为什么这个1002跟另外一个 A 国搭配？到这个时候我才觉得官方是真的用战力还有击杀来做分配的，因为1002虽然他们的战力很高，但是击杀是真的少得很可怜的，比我西族的王国还有更少。这个列表搜索来源是在讨论区那边找到的，就玩家做了数据出来，其实讲真的2605的数据是最漂亮的，虽然他们战力并不是很高，但是击杀是真的特别多。虽然他们当时候的击杀很高，但是我觉得1打3这个提议是真的有点冒险。首先就是战力那边没有办法跟其他的王国配上，另外3个阵营的战力加起来是超过2605的5倍。就算用击杀来做计算，其实他们的击杀也只是比2个阵营的击杀还要更多而已，没有办法打3个阵营的。虽然如此，如果他们是选择2打2的话，其实我相信其他的王国应该也不会选择合作，就算是选择最弱的王国，他们的击杀也会特别多。当时候我觉得2605他们也是一心想要打出成绩，告诉全世界他们可以像960那样1打3，或者是超越960的存在，所以他们选择了1打3。当时候2605宣布说要1打3的时候，其实有不少的玩家调侃说，哦，你们肯定会赢 KVK， 因为你们打的王国全部都是很老的王国，或者是已经要废掉了的王国。而且2605他们一直宣称说他们1个王国打6个王国，不过我后来去了解了才知道，原来1077是没有参与战斗的。根据1077的邮件这里所说，他们是想要 recovery KVK， 还有跟2605的想法那边有一点问题，并且还有说到2605的主播也就是 Chisco 呢，他时常会发布一些拉仇恨的影片。2605也是单方面说自己是1打3，所以这个1077也是要单方面说，其实严格来讲是2打2，说1077的身份就是2605的盟友。邮件里面也是有说到，希望2605他们找真正的 A 王国去打架，而不是找他们这种比较弱的王国来证明自己的王国到底有多强大。那严格来讲，少了1个王国就等于说2605的胜算越来越高了。不过你们也看到了，这个地图是英雄战歌，也就是说基本上在前期是没有什么战斗，就算是关卡期开放也没有打多久。真正的战斗是在皇庭，其实在皇庭的时候可以讲真的是天时地利人和，因为他们开关卡的时间就是亚洲的凌晨3点接近4点时间了，就连我直播的时候观众都没有超过50个。
在黄庭开放2个小时之后的地图变化就是这个样子。其实在这个时候我已经知道谁赢谁输了。那我觉得比较佩服的就是山镇营那里其实有不少亚洲玩家，有华人跟越南玩家，所以凌晨4点的那个时间对他们来讲是特别折磨的，要睡觉又不是，要起床也不是。所以那时候打 KVK 开场遇到最大的问题就是302打野战的时候是没有王国争议，因为国王伟哥哥是还没有起床的。我画面使用的账号就是302的皮卡丘借给我的，那你们可以看到这里什么争议都没有开，没有王国争议，没有开任何的医疗 buff， 更重要的就是联盟里面的阿斯呢就只有5位而已，而且这5位全部都是没有头衔的，这也是302的失误啊，可能他们也没有想到滴滴跟周公下棋下的这么开心。直到开场差不多半个小时的时候，滴滴才终于开了王国医疗，这个时候才知道他终于上线了。不过也还好，当时候302也没有损失太多的领土，所占领的领土跟2605是差不多的，因为2605他们玩家比较少的关系，要兵分2路，变成他们这里建旗就没有建得这么顺利。严格来讲，地图变成这样之后基本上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，只是2605的旗帜一直往后撤，越减越少。让我觉得比较惊喜的还是302的玩家，因为302之前的表现通常都是半夜时间点，基本上都看不到302的玩家了。甚至开关卡的时候，其实我还是担心302会不会有人出来打架，会不会觉得这场 KVK 1打3其实根本没有悬念。幸好他们还是有出来打架。在这场战斗其实我也是有发现到一些小细节啦，可能302他们自己也是知道2605的目标就是先处理掉302，所以302他们就采取了叠旗帜的方法。一来可能是担心这个时间点有不少的玩家可能打不久就要去睡觉了，第二点就是拖延2605的时间，不要让2605烧旗帜烧得这么快。重点还是跟其他阵营的配合，当2605在烧这302的旗帜的时候，615就开始进攻2605的旗帜。当2605的野战回去打2615的时候，302又开始退签。在第二天的时候，我也是看到2605大量的旗帜在放烧当中，他们完全没有去守。其中一个原因也是因为他们downtime的关系，所以他们没有办法打得这么久，也没有办法去驻防了。我认为2605并不是他们没有办法打得过敌人，而是他们没有办法持续这么久。我也是有看到不少的玩家说2605没有办法超越960，是因为960有很多代打，960有不少的加速资源代打，可以持续打24小时都不是问题。不过我那一天看2605的表现，其实他们那一天也是打了15个小时左右，也算是 OK 了。而且2605也知道他们是1打3，为什么自己不要去找代打？除了因为1打3对方人数比较多之外，也是因为2605的时间是跟对方是相反的，有时差关系。2605在北美时间，其他的3个阵营全部是在亚洲居多。也就是说，不管2605的敌人到底是多还是少，他们还是要找一些后备玩家去支撑亚洲的时间。然而我看到的只有完全放少而已。不管怎样，我们看这一场 KVK 最后的成绩，那这个列表是讨论区的 Johnson 做出来的。那上面的列表是记录了每一个王国的贡献，下面的列表是每一个阵营的总计。那你们可以看到土阵营，尤其是1077，因为他们发了王国邮件说这一场 KVK 是种田的 KVK， 所以基本上他们这里的提升也没有提升多高。不过可以看到2755还是有打一点点的，虽然他们这里打没有打多少啦，不过比较起1002已经算是不错了。当然3阵营表现到最好的就是302，因为302就是2605的激活目标，所以他们可以获得更多的击杀，更高的阵亡，当然也会损失更多的战力。所以这个地图也确定了302是肯定会拿星星拿中战的，也终于302不再做其他先锋王国的嫁衣，为自己争取了一次星星。至于2605，其实严格来讲他们表现是真的很不错了，战力击杀阵亡的 KDR 是其他阵营的2倍。所以说2605他们是真的有努力过去争取了，只是出来的表现不如我们预期的那样。而且这一场 KVK 黄庭之战打的时间呢，也就只有1天多一点点的时间吧。我前面有说了，黄庭开门的时候他们持续打了15个小时左右之后就完全看不到人，也就因为他们这段时间的downtime而导致到他们的旗帜越来越少。那么最讽刺的就是这一个地图里面最烂的王国1002居然是烧掉了2605的旗帜，这个也变成讨论区的一个笑话。我认为这么多玩家去嘲笑2605的主要原因就是他们当初要移民的时候是在125是最困难要打365的时候中途讲要移民，当时候影响到1254的军心，让 KVK 输了，然后王国瓦解，然后重新建立王国在2605，当时候的王国宣言就是讲要成为像960这样子的王国，少数玩家但是精英多，但是每一次出来的表现都让玩家失望，还有包括这一次全球巅峰赛也是一样。
这里问一下各位观众，你们觉得2605怎么样呢？是一个怎样的王国？他们能不能够超越1960呢？还是你们觉得2605会失败？最大的问题在哪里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们的看法。以上就是本期内容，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